Hello， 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4月18号星期五。那么本期一集行情呢，我们来一起看一下这个老山寨代币 EOS。那么如果你有自己喜欢或者感兴趣的标的，想知道它未来的行情会怎么走的话呢，也欢迎大家把你喜欢的标的留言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每周我会不重复的随机选取5个标的来制作成这样的视频，回答和解答大家私章的问题。当然呢，也欢迎大家使用视频下方剪进去链接来注册这些加密货币交易所。只要大家使用链接去注册，就能够永久的获得这些交易所全球最高的手续费优惠。这个对于我们平常交易加密货币来说呢，是非常非常重要。因为这两天呢，有兄弟们想看一下 EOS， 那么刚好看完盘面之后呢，感觉上面呢可能会出现一点东西，所以今天我们就来一起看一下。当然在开始之前呢，先跟大家同步一下啊，以下内容没有任何投资建议啊，看盘面我们还是要客观一点，不能听我说什么是什么。那么目前呢，我们看到是 TradingView 上面 EOS 对 USDT 一个周线图，对于我们来说呢 ，EOS 应该算一个老的山寨代币了，可能 EOS 这个代币的年龄比一些新手兄弟们进圈的时间还长。那么我们废话少说 ，EOS 这个代币呢，在周线级别来看，在19年的时候呢，确实出现了一波非常大的牛市，包括它的波动率也非常高，所以呢，在 EOS 上面暴富和归零的人呢也非常多。我对 EOS 这个项目呢，反正是印象非常之深，而且 EOS 很多技术或者说理念呢，其实都是领先市场3到5年的，但是奈何呢，他在错误的时间做了对的事情，结果也不是很好。那么目前我们在周线级别可以看到，周线级别 EOS 3条均线都已经出来了，对吧？那么我们还是只关注一下当前眼下，对于我们的指导和帮助会更大一些。我用绿色框框先给大家框一下，绿色框框里边我们就能够非常清楚看到，周线级别的3条均线呢，在这里都已经进行一个密集了，对吧？只要你熟悉到均线交易系统，打眼一看都能看得非常清楚。那么除了周线级别均线密集之外呢，其实如果你让我画的话呢，我可能还会画2条这样的一个蓝色趋势线，这是第一条，那么这是第2条。那么这2条蓝色趋势线呢，就组成了一个下降的一个收敛三角形。其实这样的下降收敛三角形，我记得在什么代币还看过，在 CRV Curve 也看过。那么对于 EOS， 对于这个收敛三角形态，并且绿色框框里边呢又形成了一个周线级别均线密集，所以我自己 YY 猜测啊，周线级别 EOS 呢，如果它强势一点，基本上 EOS 周线级别可能会在这儿继续横盘震荡，或者说弱势一点呢，继续走这个下降整理到这个三角收敛末尾，或者说横盘整理的末尾呢，可能会迎来一波波动。那么如果你让我主观来猜测的话呢，我更希望能够看到就是 EOS 在这个地方周线级别进行一个横盘震荡，而不是向下震荡。那么这样的话呢，周线级别3条均线呢就会更密集。那么在这个接近下降斜边这个地方呢，如果能够出现一波利好，或者说如果整体市场有波动的话呢，我觉得没准 EOS 这个代币呢可能会出现一些交易机会。而且我还发现了一个小点啊，这个小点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对于我自己来说也不构成任何开仓建议，我只是看到了一些不一样。如果我们从量能角度来看的话呢， EOS 这个代币呢在周线级别均线密集这个附近呢，它其实出现了几波比较大的量能，比如购买的量能，当然卖出这根红 K 呢也非常大，但whatever没关系，通过交易量只是发现了这个地方可能换手啊成交会更大一些。当然以上都是我们主观视角的一个猜测啊。那么除了基于双线视角之外呢，我还可以在周线级别在盘面上画这样一个黄色水平支撑，这个黄色水平支撑呢，其实就是周线级别这一波 EOS 反弹好像的一个底部颈线的位置，大概在这里。什么颈线呢？这里左右肩，对吧？那么如果能够走出一个右肩，如果能够这样走的话呢，可能能够往上再反弹一波。当然上面压力也非常清晰，其实大概就是0.8美金、0.9美金附近吧，这个绿色框框附近。那么所以在周线级别我们画完这些东西之后呢，其实就可以比较清楚看到，其实在大周期周线级别相对主观呢就可以去观察 EOS 这个代币了。如果它能够围绕这个蓝色下降斜边，并且它能够在黄色水平支撑上面，在这个地方三角形进行横盘震荡的话呢，这是最希望看到一种走势。那么如果未来它跌破这个黄色支撑，并且周线级别这里又是一个跌破周线级别均线密集的一个形态，所以只要 EOS 这个代币周线级别继续跌破这个黄色框框这一线的话，那么短时间 EOS 这个代币呢基本上就还是没有什么交易机会，还是暂时不用去观察它。那么接下来我们切到日线级别来看一下，日线级别我们看的会更清楚一些，前的 K 线我们就不用去看了，我们只关注眼下的 K 线。对于 EOS 这个代币呢，其实关注它的人应该非常非常少了，所以整个 EOS 这个代币盘面走的还是比较清爽的。为什么说比较清爽？因为关注的人少，它就不需要什么上下来回洗，它一些套牢盘也没有了，二级市场交易者也没有了，所以它拉起来就比较顺畅。我们可以看到之前这波日线级别上涨也非常顺畅，对吧？直接就拉上去了。那么涨上去之后呢，走一个收敛三角形，这个地方日线级别均线密集之后呢，也是直接跌下来了。那么目前我们来看，这个地方日线级别又是一个马上要形成日线级别均线密集的状态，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刚才在周线级别我说啊，我最希望看到的其实是它能够在这个下降斜边和黄色水平支撑这一线，它继续横盘震荡。那么如果它继续横盘震荡的话呢，从周线级别来看是相对强势的。那么从日线级别来看呢，它通过这个震荡也能让日线级别3条均线呢更密集一些。那么在震荡相对末尾的地方形成下一次日线级别均线密集之后呢，可能会迎来一波波动的机会。当然我们这里还是不主观去猜测它往上涨还是往下跌，因为毕竟我们虽然在日线级别来看会相对看上去像个，但是如果我们还是切回到周线级别来看呢，目前确实还是 EOS 的价格没有站上周线级别均线密集，还是在下方的。所以在周线级别看呢，基于双均线交易系统还是不能逆势的。那么我们还是切回到日线级别，所以基于日线级别、周线级别来看，综上所述，对于 EOS 这个代币呢，如果你非常喜欢它，建议大家还是等待。而且不知道真的假的，不知道是不是有人刷量，但是呢，从成交量角度，确实呢，它的成交量会比之前更大一些，并且相对客观来说呢，基于 EOS 这个代币底部我画了一个黄色框框的水平支撑。那么我们在日线级别来看，这个地方也是它的一个颈
线位置。其实我们在日线级别看的就非常清楚了，这个地方对吧，多次的支撑撑住了，然后进行一波反弹。那么这波下跌呢，这里其实也是撑住了，对吧？那么最终跌破之后呢，这里也是产生了一个压力。这波上涨的时候呢，直接冲破了一个压力。当前价格附近呢，其实就在这个黄色框框水平支撑这里呢，获得了支撑进行反弹了。所以不管周线级别、日线级别，基于水平支撑视角，都可以关注这个黄色框框这个水平支撑，大概是0.55美金到0.52美金这一线吧。日线级别 EOS 这个代币呢，如果未来能够继续在这个黄色框框水平支撑以上进行横盘震荡的话呢，是我自己主观上最希望看到的。那么这样的话呢，日线级别就能够进行一个均线密集之后呢，再迎来一波波动，不管是上涨也好，还是下跌也好。那么那个时候，如果你非常喜欢玩 EOS 这个代币的话呢，你可以去介入一下。那么暂时短周期可能还没有特别多的交易机会，而且重申一下啊，对于 EOS 这个代币来说呢，因为它是一个老山寨代币了，目前都没有什么人去关注它了，所以呢，它的二级市场流动性一定不会特别好，这个大家要格外关注一下。最后，不管你有没有这些加密货币交易所，我都强烈建议你使用视频下方简介链接去注册，并且使用这些加密货币交易所，因为这样你就能够获得全球加密货币交易所里面最低的手续费。大家不要小看这个交易手续费，只要使用链接去注册，就能够获得全球最低的加密货币交易手续费，无形当中呢，可以帮你节省非常多的钱，这样变相的也能够帮助我们增加盈利。OK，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的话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谢谢大家，拜拜。